无愧的工人。你当竭力在神面前得蒙喜悦，做无愧的工人，按着正义分解真理的道。亲爱的弟兄姊妹平安，听众朋友你好，欢迎你收听今天的无愧的工人这个节目，我是节目主持人叶光明。为了帮助你更好的研读圣经，我特别为你准备了一本小册子，是免费送你的，希望你来信向我索取。那记住了，这本小册子叫圣经自修课程，圣经自修课程，那希望你记住了。好，我们言归正传，我们将会要继续来查考罗马书。那我们首先来看看罗马书的14章17到18节。保罗说，因为神的国不在乎吃喝，只在乎公义、和平并圣灵中的喜乐，在这几样上服侍基督的，就为神所喜悦，又为人所称许。在神的国里，饮食并不是那么重要的，公义、和平、喜乐才是最重要的。这三样东西呢，是内住在我们里头的圣灵给我们的。在我们今天所身处的这个时代里头，只有圣灵做工的地方，天国才会是真实的。天国在地上的疆界是由圣灵动工的领域而决定的，在圣灵以外就只有律法、规条和宗教了。只有圣灵才能够给人和社会带来一种新的生命。当圣灵在掌管的时候，它就会生出三个结果来，那就是公义、和平和喜乐。这三个结果呢，是按照次序来的。那我们注意，首先是公义，其次就是和平，最后是喜乐。在马太福音的5章6节，耶稣说道，饥渴慕义的人有福了，因为他们必得饱足。那我们注意了啊，这里耶稣没有说饥渴慕和平，或者饥渴慕喜乐、慕医治，或者是渴慕什么其他事情的人有福了，不是这么说的。他只称那些饥渴慕义的人有福了。我遇到过很多渴慕其他东西的人呢，但却没有遇到许多渴慕公义的人。一旦你渴慕公义的时候，和平和喜乐就会作为很自然的一个结果随之而来了。那所以不要以渴慕和平和喜乐为主，而当以渴慕公义作为你的目标。在今天这个时代里头，人们常常谈论世界需要和平啊，那当然了，这是一个很现实的需要。但是呼求和平会成为撒旦操纵人类的欺骗工具啊。世界是在不断的追求和平的，不错，甚至宣称不需要义就已经成就了和平了。没有义而宣称有真正或者永恒的和平呢，是一种欺骗骗局。在以赛亚书的18章22节，圣经说，耶和华说，恶人必不得平安。你看呢，所以和平的主要基本条件就是公义了，这也是神国建立的基础啊。那你是否在圣灵里头享受到真正的公义、和平和喜乐呢？如果你还没有享受到的话，你就仍然是在神国之外了，因为这三样都是天国的明显的记号。好，我们再来读一遍罗马书14章18节，经文这样说，在这几样上服侍基督的，就为神所喜悦，又为人所称许。这几样是指的什么呢？那就是公义、和平和喜乐了。我有位朋友，他曾经在非洲，在大战的时候，二次世界大战里头啊，服兵役，在某一个晚上啊，在军营里头决志信主。那当时他服兵役是已经有一年了，
但仍然要以一个基督徒的身份在军队里头生活5年之久。那这的确是一件很不容易的事哦。他真以为神会把他带出军营，去到另外一个比较容易跟随主的环境。但是神没有这么做，神仍然把他放在那里啊，那里是一帮啊不信的人，而且是满嘴脏话的士兵群众当中。靠着神的恩典，他持守住自己的信仰。从这里他就学到了一个很宝贵的功课，当你到一个新的环境当中，要立刻让人知道你的立场。那我的这位朋友，他的确是因此遭到了他同班的士兵们的敌对，但是呢，尽管如此，他们却是尊重他的。当他们遇到危险的时候，他们就会感觉到有我的这位朋友在场啊，他们就会感觉到安全多了。于是我的这位朋友成了他们的安全保险了。他不是借此夸口，而只是要借此说明为神喜悦、被人称许的意思罢了。好，我们再来看罗马书的14章19节，经文说，所以我们务要追求和睦的事，与彼此建立德行的事。保罗最关心的事就是神的事工啊，耶稣基督的身体啊。那当我们常做一些建立基督身体的事，甚至需要我们做出牺牲也在所不惜的。罗马书的14章20到21节经文说，不可因食物毁坏神的工程，凡物固然洁净，但有人因食物叫人跌倒，就是他的罪了。无论是吃肉，是喝酒，是什么别的事，叫弟兄跌倒，一概不做才好。那么你可以想一想，你的行为是使你的弟兄受建立，还是使他失掉了信心呢？你也许有自由去做任何的事，但是如果你在人面前所做的使别人受到亏损呢，那就不好做了，不要去做了。罗马书的14章22节说道，你有信心就当在神面前守着，人在自己以为可行的事上能不自责，就有福了。要注意了啊，不要再为这些事情去争辩了。假如你在这些事情上信服了，就当自守这个见解，把它当作是你与神之间的事，你可以证明完全合理的事。但是在证明的时候啊，你可以定了自己的罪咯，因为你这样做对你的弟兄造成了影响啊。爱的律法高出规条和法则的。在罗马书的14章23节，保罗说，若有疑心而吃的，就必有罪，因为他吃不是出于信心，凡不出于信心的都是罪。你看呢，公义生活的唯一的基础就是信心，如果你不是凭着信心做的，那就不要去做了，因为凡不按信心做的就是罪了。好，我们现在进到罗马书的第15章，让我们看看罗马书15章1节，圣经说，我们坚固的人应该担待不坚固人的软弱，不求自己的喜悦。这话是跟前一段话相连的。那衡量属灵坚固与否，不是凭你能够做什么或者做多少，而是你能够承受多少。坚固这两个字，那在这里意思就是指到能够高抬别人。你的坚固不是用来压迫别人的，而是用来高抬别人的。一个好的领袖啊，是建立在耶稣基督这个磐石上的，而你就是那在众人以下服侍他们的。所以属灵的坚固并不是把众人压倒指挥他们，而是肩负起那些没有你坚固的人。罗马书的15章2到3节那说，我们个人务要叫邻舍喜悦，使他得益处，建立德行，因为基督也不求自己的喜悦，如经上所记，辱骂你人的辱骂都落在我身上。这个地方的关键字就是启发和建立。
主耶稣承受了所有憎恨神的人的斥责，因为他是为神而活的。当我们要为神而活，我们也要准备给自己带来斥责。在罗马书的15章4节，圣经说了，从前所写的圣经都是为教训我们写的，叫我们因圣经所生的忍耐和安慰可以得着盼望。你看呢，圣经里头所写的都是为了我们的好处的，受到鼓励，那这是多么美好啊。但是我们要记住了，圣经只鼓励那些愿意忍耐的人，光信还是不够的，还必须要继续相信到底。那我们的信心呢，都要受到试炼的，我们都会经历试炼的。但是如果我们忍耐，圣经说啊，就会赐福给我们。在希伯来书的第6章15节说到亚伯拉罕的时候，告诉我们说啊，那经文这么说的，这样亚伯拉罕既恒久忍耐，就得了所应许的。你看呢，亚伯拉罕忍耐，他等候了25年才得着应许给他的那位承受他产业的儿子。当他忍耐等候，他就得着所应许的了。有人说啊，哎呀，信心就是你所需要的一切。但其实我们既需要信心，也需要忍耐啊。信心加上忍耐才是不可击毁的。罗马书15章5到6节说，但愿赐忍耐安慰的神，叫你们彼此同心，效法基督耶稣，一心一口荣耀神，我们主耶稣基督的父。你看了啊，保罗在这个地方强调的是彼此同心，信徒彼此的同心会使他们不顾个人的有些什么差别，而专注主的美善了。他们以同心荣耀主，赞美主耶稣基督，那这是所有教训的积极的一个目标。保罗带领我们经过不同的可能拦阻我们的领域，给我们很多的提醒。这一切的积极的目的呢，就是使信徒同心合一，一同来赞美神。保罗接着在罗马书的15章7节他说道，所以你们要彼此接纳，如同基督接纳你们一样，使荣耀归于神。这节经文对信徒来说是一项挑战咯，因为基督没有等待我们洁净或者是正直之后才接纳我们，他是按照我们原来的样式接纳我们的，然后才开始去改变我们。我曾经辅导过很多受遗弃问题的困扰的一些人，唯一解决拒绝问题的方式，那就是接纳。我们不能对人家说啊，哎呀，等到你完全改过之后，我才接纳你吧，成为我的朋友，或者说接纳你成为我们教会的信徒，不能这样的。我们必须按照他们的现状来接纳他们，就正如神一开始就按照我们的原状接纳我们一样的，要彼此接纳，如同基督接纳你们一样。你注意了，这是一句具有挑战性的话呀，不要期望每一个人都是完全的，因为我们人人都是有问题的，即使是当了牧师传道人和从事神的工作的人也是一样的。不要期待做一个完美的领导，或者是会有一个完美的领导给你。如果你相信神把某人放在那个位置上的话，你就应当按照他的现状来接纳他们了。我们要从接纳这一点来继续往下看。那我们再次来看罗马书的前面的3章，那就是9到11章所谈论的主题。这个主题就是神对以色列人和教会的计划。保罗回过头重复了神对待犹太人和外邦人的不同的方法。在罗马书的15章8到9节的上半节说道，我说基督是为神真理做了受割礼人的执事，要证实所应许列祖的话，并叫外邦人因他的怜悯荣耀神，如经上所记。那么接着他引述了几处旧约里头的经文，
耶稣首先是做犹太人的仆人，那以此来应验神应许给犹太人的话。但是基督的降临也是为外邦人带来怜悯的，就是那些没有应许的其他的民族咯。他们在过去历史当中，他们与神没有立约的关系啊，因此犹太人与外邦人常常有这个区别了。在加拉太书里头，保罗就论到受割礼和没有受割礼的人的福音，那就是给犹太人和外邦人的福音。他并不是说有两种不同的福音呢，不是这个意思，因为福音的中心围绕着耶稣基督，他的受死复活和升天，他是那创始成终的。不同的是什么呢？就是神对待两个不同的群体有不同的对待的方式。当保罗向外邦人传福音的时候啊，他常以他们都是罪人需要救主这个事实作为开始的，然后去解释福音的内容。但是对犹太人来说啊，保罗不能用这个方法了，他必须要解释福音是逐步完成从亚伯拉罕开始的历史。那外邦人没有神应许的背景啊，他们所需要的只是神的怜悯。当保罗向犹太人传讲福音的时候，他是对被神已经啊开耕播种的许多世纪的田地说话呀，向他们传福音只是许多世纪之前已经开始的过程的继续的延续。而外邦人呢，那是一块没有经过开荒的田地，福音在他们的先祖的历史当中啊没有任何的背景的。保罗在罗马书的15章里头没有花很多的时间去证明耶稣临到犹太人，但是啊他就花了很多的时间去证明外邦人可以加入神的救恩。好了，让我们看看保罗所引述的应许。首先是诗篇的18篇49节，这篇诗啊是神使大卫胜了仇敌之后大卫写出了赞美诗，那也是预指向弥赛亚的诗。罗马书15章9节下半节说，因此我要在外邦中称赞你，歌颂你的名。圣经又称外邦为列国了，那就是指到与神没有任何立约关系的那些外邦人。约是神与人建立关系所必须的，因为神只借着立约与人建立永恒的关系。我们中国人呢也是外邦人呢，如果我们信靠耶稣的救赎，相信他的代死和复活，我们就因此成了神的子民。新约圣经告诉我们呢，我们因着信与神建立了约的关系。那所以神在地上有两种子民呢，第一是犹太人，即使现今他们在神恩典之外，他们仍然是子民，那这是他们的身份，因为神与他们的列祖立下了不可毁的约。另一种就是我们这些外邦人了，借着新约在基督里头我们与神有了关系了。如果我们能够掌握这些真理，圣经也就很容易明白了。因着我们的无知和傲慢，我们一直是在没有看清楚这个认识的情况底下来读圣经的。我们很快的看了一些有关的经文，那我们来看看罗马书的15章10节，这里引述了申命记的32章43节的经文。那这里经文说，又说你们外邦人当与主的百姓一同欢乐。你看啊，现在我们可以因着与神进入一个立约的关系而成为神的百姓了。第三个应许就是引自诗篇117篇第一节，罗马书15章11节经文记载说，又说外邦啊你们当赞美主，万民啊你们都当颂赞他。紧接着保罗在罗马书的15章12节引述了以赛亚书的11章10节，又有以赛亚说，将来有耶西的根，就是那兴起来要治理外邦的，
外邦人要仰望他。啊，你注意了啊，保罗在这里引证了这一切是要应验先知的预言的，那就是外邦仰望耶稣的根，那就是耶稣基督。好，我们再回头看看罗马书的15章13节，我们来到保罗所说的这个教训的目的了。罗马书15章13节经文说，但愿使人有盼望的神，因信将诸般的喜乐平安充满你们的心，使你们借着圣灵的能力大有盼望。啊，我们看到了，盼望、喜乐和平安是三大恒久的实在了。我们只能借着圣灵的能力大有盼望啊！圣灵是最大的乐观主义者，当他掌管了你的生命，即使是过往你是一个悲观者吧，他也能够使你大有盼望的。好，我们接着看罗马书的15章14到16节经文说，弟兄们，我自己也深信你们是满有良善，充足了诸般的知识，也能彼此劝诫，但我稍微放胆写信给你们，是要提醒你们的记性，特因神所给我的恩典，使我为外邦人做基督耶稣的仆役，做神福音的祭司，叫所献上的外邦人因着圣灵成为圣洁，可蒙悦纳。保罗的评语虽然十分的直率，但是他的用词啊也是非常机智的。那虽然他认识罗马教会，在书信里头保罗给他们很多的教导，有些是非常严谨的教义，那为此呢，保罗向他们道歉，同时啊提醒他们，他是做外邦人的使徒，这是他的责任。保罗这种机智是值得我们去学习效法的。保罗怎么样看他的侍奉的呢？他说他像一位旧约的祭司一样的，他有一个祭要献给神，而这个祭啊必须成为圣洁。这祭是什么呢？就是外邦人的教会。保罗说，我的祭在同一书信稍后说我的福音，表明他是十分强烈的责任感咯。神将传福音的使命交托给他，好让人人知道福音的信息，不但是包括了犹太人，也包括了外邦人。他说他就像旧约里的祭司一样的献上祭物，将这个侍奉献给神。旧约的每一个祭司啊都必须符合若干的条件的。保罗把自己看作是祭司，所献给神的不只是一只小小的羊或者牛，而是将整个外邦的教会都献上了。这教会要得到圣洁，成为圣洁，分别出来给神的。罗马书其中一项主要的突出点是成圣的教会。保罗对他们说啊，请宽恕我写这样的信，我深信你们都知道这些事情的，但是这是神呼召我去做的工啊，神呼召每一位中国的牧者、教师和领袖去为他预备一所圣洁的教会，分别为圣的献给神。那么今天你所做的可能使你在人的面前很不受欢迎啊，但是你是在献上蒙神悦纳的馨香的祭。罗马书15章17节当中，那保罗提出一项很重要的声明，他说，所以论到神的事，我在基督耶稣里有可夸的。只要所夸的不是我们自己，而是正确的事，夸口就没有什么不对的。那保罗随后呢就解释他的意思了。我们来看罗马书15章18节，他说，除了基督借我做的那些事，我什么都不敢提，只提他借我言语所做，用神迹奇事的能力并圣灵的能力使外邦人顺服。看到了吧，保罗侍奉的最终目的是要将外邦人带到因信而顺服神的话的地步。罗马书15章19节保罗说，甚至我从耶路撒冷直转到以利古里，到处传了基督的福音。那你注意了，
保罗说啊，他不单单是传讲福音，而且是以神迹奇事来印证他所要传的全备的福音。目的是什么呢？是叫外邦人顺服，使他们全心的降服在主耶稣基督和他的话语的真理之下，而不是单单做一个名义上或者头脑上的信徒。那为了要说明以上的话，就让我告诉你一个见证。那还是刚才我说的那位朋友，他曾经在非洲教了几年书，除了教他所担任的科目之外，他也教导学生有关耶稣基督的事。在他教导的时候，学生都非常专心的听啊。那即使所教的是有关耶稣基督的事，他们能给出正确的答案，原因是什么呢？是他们非常重视学问。对于他们来说，学问是摆脱他们低下阶层的唯一的出路。那所以教师所讲的，他们都很顺服的留心的去听。后来我的这位朋友就发现，学生们的顺服只是头脑里头的，以自我的利益作为出发点，因为他们所求的是他们的教师证书啊，他们毕业以后就能够领到教师证书了。于是他就召集了全体的学生，对他们说，我十分欣赏你们的合作和顺服啊，但是我明白其中的原因，你们需要获得教师证书。当我教导你们有关基督教的事情，我知道在你们的心里头的深处啊，是有一个疑问的，圣经是不是适用我们非洲人呢？或者说圣经只是一本西方的书，讲西方的传统和宗教的呢？你们的领袖啊，经常告诉你们圣经只是一本西方的书，对于你们的疑问我不能够解答。哎，这个时候他的学生们就感觉到很诧异咯，因为他们以为教师总是能够解答任何疑问的。于是他接着说了，为了要确定圣经从哪里来的，是美国英国的还是从神那儿来的呢，只有一个方法，那就是在你个人的生命里头亲自去经历神那超自然的大能。我不能给你，只有神能够回答你。但是当你有所经历，你就会确实的知道圣经不是来自欧美，而是来自天上的。于是他就再没有花时间说什么了，那只是走开为他们祷告。大约六个月以后，神的奇妙作为临到那个学校啦，许多人信了主啊，他们不断的祷告，不少神迹奇事就发生了，其中包括两个人从死里复活。这些事情发生以后，我的这位朋友啊，于是再召集学生们对他们说，现在你们可以见证圣经是从神而来，因为你们亲自经历了，你们从前的疑问你们也可以自行解答了吧。好了，这个见证说明了保罗所要带出来的一个道理，我们可以向人啊灌满了满头脑上的知识，人也在知识的层面上领受了，但是只有圣灵的大能才能够进入人的心。当圣灵做工，那就是神迹奇事就跟随着了，印证神的话语，叫人相信的是圣灵的大能。内心的顺服跟头脑上的知识的顺服是有很大不同的，希望我们都能够有亲身的经历。好了，今天的节目时间又到了，下次节目时间我们再见，愿神赐福给你。